们可以做一下题目。这有一个垂直穿过直立的，所以你要有个立体感。这两个板是直立的，中间穿一个导线，然后像这样，然后距离假设 A 大于 B 大于 C， 然后问我们一些方向啊、那个大小的问题。是要做安培右手定则，电流由西流向东，所以底，然后由西向东，然后呢磁场绕圈圈，绕圆圆这样绕，然后呢要做直线，要做叫做切线，要做切线，所以呢切线长这样。那我们讲过题目有东西南北，用东西南北回答。A B 的磁场向北。C 的磁场向南，再来问我们大小次序，就是我们前面讲过大小跟什么电流成正比跟距离成反比，所以呢，距离越远力量就会越小，所以是 A 小于 B 小于 C，OK， 有问题吗？没有。有问题？不要乱讲。何炅，谁是对的？就是基这算就是基本概念而已，就是我们请你记的事情的基本概念而已。二十八，二八，我看一下 ，C 啦 ，A 啦 ，A，A 呀，请坐。A 是对。我们安培定律，它会跟电流成正比，跟距离成反比，所以呢 ，C 跟 D 都错了。安培右手定则产生的磁场方向跟电流方向互相垂直，所以 B 选项也是错的，所以只有 A 选项是对的。假诱导线它是一个，它的磁力线是一个封闭的同心圆，所以我们答案选 A。好，答案选 A。来，接着问你方向。也是要立体的，下面放一个磁针，上面跨一条线，请你注意电流方向，然后比一比，答案就出来了。请问你，这答案像哪里 ？Number 找几号？这是几号？十号吗？十号，十号。等一下，十号大小姐。家里正上面吗？还是正东啊？还是正北？乱转，你要用手比啊！你用看就看得出来，你跟我一样，用看就知道了。东边，你坐，你答案选东边。电流由正极流到负极，所以电流从图上的左边流到右边。手一握，从荧幕这边、纸这边向外流，然后呢，问我下方在下面做切线往里面，里面是哪里？有东西南北，照对南北回答。磁针前面左手边是北，右手边是南，所以里面是东，外面是西。入纸面入荧幕是东，出荧幕是西，所以答案向东。空间观念不用问我吧？前面你也知道北就知道哪边东啊？前面北右手东左手西啊？我是白痴，好纸哎，纸难字哎。练习十二，请问你开关按下去之后，指针指针珠往哪边偏？啊，左手西啊。十三，向北方，西方。哦，你坐。都没有人相信我，因为你是乡里人啊。电流长的是正，所以从图上的左边 AB 是从左边流到右边，所以手一握，然后呢，你在下方磁针往里面，右手是边北，右手边是北。所以的出纸面是东，入纸面是西，它是入纸面，所以向西。右手。那请问你，
把我的可变电阻向 F 移动，就是所谓的改变电阻、改变电流。请问你偏转会变大还是会变小？二九，二九，变大，变大，请坐。可变电阻向 F 移动，表示经过的电阻变短，表示电阻变小，电阻变小，电流会变大。安培定律，磁场跟电流成正比，所以磁场变大，所以变量也会变大，所以答案选变大。这就是我们的练习，就简单的安培定律跟安培右手定则的运用，请各位能够理解。OK。